因为阮咧趁钱啊吼，就是感冒啊，感冒的时阵就是一直哭，一直扫啊，扫的时阵啊吼，我就对迄无那对 B 线吼，一路跟 C 线一路全部都帮他做啊，伊做伊就讲哪后面去啊，安尼就较袂扫安尼啊吼。其实是真的比较没有咳，到明仔载明天的时阵，就佫感觉讲佫咧咳的时阵，结果我就是无用佫甲药，毋知咱你讲就好起来安尼。咳嗽哦，我就对感冒跟支气管，迄个该加重安尼，咱就主要上了嘛，我就摕起看，这样哪一条？结果是哪一条？要跟人讲啊，感冒支气管一样哪一条？B123，好像是，我唔知啊，反正我就是我就是整个人吼，上头我就是摕咱迄笔记本起来抄的，我就已经单摕对3楼去啊，迄个迄个床的遐，我就开始甲紧看压，到尾啊我就安尼，好啊回去啊，规个拢总甲压，安尼啊。你嘛是全部压？全部压啦。我若就是对咱迄支气管感冒，我就是讲咧扫就是感冒嘛有啊，支气管我扫，对迄个先甲做，做咧，好啊回去规条拢做。嘿，真正就有效诶。哦，安尼会知影吼，万一真的搞不清楚时，就全条压，那绝对有效。